我最喜歡這間房間，我吃齋吃了很久，吃了20年了，所以這裡的餐飲很適合我。它不是每天都一樣的 buffet， 它是 vegetarian， 但是它每一天都有點不同，所以來這裡吃飯我就可以跟朋友介紹一下這裡的餐飲，跟他分享這個素食，還有這間房間經常都轉 colors 的，這間房間每一天即每一次來都有少少的轉變，這種少少的轉變我都有 notice 的。隨著素食和隨著這個健康生活的概念越來越普遍，我覺得在這個地方吃飯對我來說是一個獎勵。